古诗《登岳阳楼》，作者杜甫。昔闻洞庭水，今上岳阳楼。吴楚东南坼，乾坤日夜浮。亲朋无一字，老病有孤舟。戎马关山北，凭轩涕泗流。这首诗是杜甫《登岳阳楼而望故乡》，触景感怀之作。开头写早闻洞庭盛名，然而到暮年才实现目睹明湖的愿望。表面看有初登岳阳楼之喜悦，其实意在抒发早年抱负至今未能实现之情。二联是写洞庭的浩瀚无边，三联是写政治生活坎坷、漂泊天涯、怀才不遇的心情，末联写眼望国家动荡不安，自己报国无门的哀伤。写景虽只两句，却显技巧精湛；抒情虽暗淡落寞，却吞吐自然，毫不费力。